坐等你的美食，我吃几分熟啊？再便利的那儿吃，我又拿给你吃。你看我们的冰箱全是吃的。今天天气冷，我们来烤个牛排吃嘛，煎。很多。这个是肥油，老师，这个是我家烫火锅吃的，这是战斧牛排哦。这个牛腩都是吃来烧的。哎呀，我觉得差不多了吧。3片儿5片儿，我们4个人吃5片儿。你把洗牛排拿起去解冻，我去整点生菜土头。好，你放个孩子嘛。我晓得。哇，那都做鸡掌完了，晓得还有没得哟？那些鸡，简直种些菜哟！你看我个毛白菜本来都得裹起的，看嘛，做鸡掌完过了。哦，生菜还有，可以吃的。把那里采起吃了，哪天又来撒点，二肥又好吃，采个10窝都够了。他们吃那个油排不是要整那个什么子意面嘛？我搞不来，你搞不来懂？都用凉面噻。你做，我负责给你熬鲫鱼圆子汤，要不要得？要得。你们这样那段时间肠胃不大好，我给他整个鲫鱼圆子汤。要想那个汤白，把鲫鱼煎一下，煎得两面金黄，然后掺开水，这不是最重要的。把圆子放下去。再来煎牛排，喷点油。我要给你准备了这个，要仪式感拉满噻，是吧？坐等你的美食，我吃几分熟啊？再便利的那儿吃，我又拿给你吃。我吃个8分熟。那你觉得要不要得了嘛？你是在掌勺，你问我。这块应该说高一下，8分熟的，我看给你整熟。那个啷个弄嘛？接上去把抹匀就对了。有没有嘛？你看熟没得到嘛？管他迫不及待了，先吃一块。熟没得嘛？熟了。请再快点那块熟。这个快我碗没接到。我很想吃。好不好吃？好嫩。我等那个。真的好吃。那块也熟，冰面。唯一的缺点就是缺点红酒，嘎。感情上一个闷。还可以嫩吃。吃牛排的感觉是那种烤肉的感觉，土包子。我给你拿爆麻辣椒面来，要不要？也可以。哎，也可以，烧烤料。下面来头，今天我们个简单的一个。哇！来，廖老师，中式的面。我不吃那个。我还是要点。冰面吃吧。我给你挑起啊。还是要有那种感觉噻，嘎。吃西餐的感觉。冰面那块是你的啊。你负责吃，我负责给你弄啊。刚才冰面快派来吃嘛，俺那是不好吃那个面。来，我问你哪么的吃？我不喜欢像20岁样，我不喜欢吃。好吧，是吧？好吃。快点冰冰来吃。快吃。真的好吃。好吃的去吃噻。